我從細就喺順德長大，一日要食5碗雙比奶。被接班京圈後門後，發現屋企有個扮晒嘢嘅假千金。姐姐，你為什麼要拿着那麼多奶？我聞到奶就惡心，醫院就又要發作了。順德雙比奶啊，唔識？你邊個山卡拉地方出嚟嘅撈妹？你敢說我是撈妹？雙比奶都未聽過，仲唔係撈妹啊？香派咁煮嘅雙比奶都未見過有人話核突。什麼？你居然罵我妹妹是撈妹！我屌，仲有個撈佬添！你居然還敢還手！你個嶺南小地方來的，能不能別這麼自私？瑤瑤有重度抑鬱症，她看到奶就惡心犯病。她出了什麼事，我唯你是問。趕緊帶着你這幾碗奶滾！大哥別怪姐姐，都是我不好，你們別吵了。我不該說這碗奶難吃，我這就把這碗奶吃完。我屌，明明係一副可成咁樣，之前仲喺度扮晒嘢。你睇你塊面咁卡粉，一睇就濕濕熱熱啦，飲啖亂炸啦你！老婆，你幹嘛關她？虎口兩樣啊！你個木嘴，我先係你親生阿妹。